定说，在场当中每10个人里面就有1个人会是同性恋，因为根据调查报告显示，在台湾，同志人口约占了台湾总人口的1成，也就是说2300万人里面就有200多万人是同志。这些同志有些他们终身没有嫁娶，有些他们把自己隐藏在异性的婚姻当中，而试图去掩盖他们是同志的身份，甚至有些同志是隐性的，他们一辈子没有跟任何的同志发生过关系，或是交往过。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关于我身边的例子，我的朋友小静的故事。小静她是一个很活泼开朗的女生，但是她其实心里有个秘密，很害怕被社会知道。在她国2的那一年，她第一次发现，原来她喜欢的是女生。她心想，难怪，当我的同学们在讨论隔壁班的男生，楼上的学长，我为什么对这件事情一点兴趣都没有？但是她知道，她喜欢女生的这件事情，绝对不能被她的家人发现，所以她努力的去扮演社会当中对于女生期待这个角色的样子。她试着留长发，学着穿裙子，甚至她化妆，即使她一点都不喜欢这样的自己。但与之相比，她更害怕的是，有一天被她的家人发现，原来她跟其他人不一样。小静跟小雨在大学是同一个社团的，小雨是小她1届的学妹，她们2个非常的聊得来，而小静也非常喜欢她。但因为当时小雨已经有要好的男朋友了，所以2个人之间就只是单纯的朋友，而没有进一步的发展。但没想到毕业之后，小静跟小雨意外在同个单位上班。小静觉得这就是缘分啊！如果我错过这次的机会，我以后一定会后悔。所以在小静极力的追求之下，2个人顺利的在一起了。小雨常常跟小静回她家，而小静的爸妈对她的印象都非常的好，觉得她是一个既乖巧又有礼貌的女生，都把她当作像是自己的女儿一样的照顾、疼爱。但没想到，在一次员工聚餐，小静的妈妈因为忘记拿手机而中途返回家中，却意外的看见女儿跟小雨在家门口接吻的画面。此时此刻，她才明白，原来我女儿口中最要好的朋友，其实根本就不只是朋友这么的简单。她完全没有办法接受，她很生气的走上前，赏了小雨1巴掌，并对她喊说：“我的女儿都是被你带坏的。她在认识你以前，还是一个很正常的人。”小雨一句话都说不出口，她只能默默流泪离开那个现场。之后，小静在家里的安排下，被迫去相亲，离开原来公司的单位，找了新的工作。其实她一开始是非常抗拒的，但妈妈跟她说：“你要选择听我的话，去交一个男朋友，还是想要看我就在这里了断我的生命给你看？”小静别无选择，只能按照家里的安排。其实到现在，她常常会想起她跟小雨在一起的那段时光有多么的快乐，多么的幸福。她很想知道现在的小雨过得怎么样。在我高中的时候，我们班上有一个同学，他是同志。他因为他同志的身份而被班上的大部分的同学欺负、嘲笑，他们会当着全班的面指责他，说他是恶心的人，甚至他们会很恶劣的逼问他：“你在爱情里面，你是当男的那一方，还是女的那一方？”其实我一直都相当的后悔，为什么那个时候我没有站出来跟他说我是支持他的？为什么我没有跟他说，其实你从头到尾什么都没有做错？我是一个异性恋者，
我喜欢男生，将来我想跟我喜欢的对象结婚，拥有属于我们的家庭。但是小静呢？小静怎么办？如果今天你的身边家人或朋友像小静一样，或是你的身边现在就有一个小静，你会怎么做？你会觉得这关我什么事？而选择冷漠，还是你会站在他的角度，尝试为他做点什么？其实这个社会每天都有不同的事情在发生，每天都有不同的事情在改变。像照片当中，这样一个黑人跟一个白人结婚，在以前可以说是不可能的事情，因为以前白人是不被允许跟有色人种结婚的。然后像图中这样奴隶的制度，曾经也是非常盛行在世界的各个角落，但这些被我们认为曾经是非常的普遍，而我们深信不疑的事情，都随着社会的变化而产生了变动。那同志婚姻呢？我们为什么要反对同志结婚？其实，在台湾并没有明文的限制，同志不能结婚。法律并没有说只有一男一女才能是构成婚姻的主体，也没有在白纸黑字写下，如果你是同志，你就不配拥有婚姻这样的字。但是台湾的法律对于婚姻及家庭的设计，并不是基于家庭成员彼此相互扶持来作为主轴，反而是以一男一女形式上的结合及他们孕育下一代来当作婚姻主要的价值。但是，难道婚姻就真的这么的狭隘吗？婚姻的价值难道就真的只像我们想的？你就是要想办法增产报国，然后必须要照顾小孩吗？难道是这么简单的事情吗？婚姻对你们而言是一种选择的权利，还是一种社会的责任？其实每个人想要的结婚的原因都不一样。我觉得我已经30几岁了，我现在如果不结婚，我就会错过最佳的结婚时机，或是我和他彼此相爱，我们两个说好了，我们要一起结婚，迈入人生的下一个阶段。又或者是我真的很喜欢小孩，我想要有一个我自己的小孩，我自己的家庭。其实，不管我们想要结婚的理由是什么，结婚不外乎就是为了追求更幸福的生活。但直到现在，还是有非常多的传统概念在告诉我们，婚姻应该要在可以孕育下一代来作为前提。如果你们没有办法生子，你们就不应该结婚。既然法律没有去限制同志的婚姻，那为什么到现在还是有这么多的同志努力的在追求、争取他们的婚姻权利？这是因为社会中的传统价值告诉我们，同性之间本来就不应该拥有爱情。他们用各种的借口去阻挡这件事情，他们以文化、道德，甚至是宗教的名义，去斥责同志之间根本就不该拥有爱情，而进而去剥夺同志也应该拥有的婚姻权利。一定会有人问我说，为什么同志一定要结婚？你们不用结婚，你们还是可以继续在一起，你们也可以同居啊，你们为什么一定要结婚呢？结婚能带来什么？就是因为这个社会保障异性恋者，结婚能够拥有的好处真的有很多。如果我和你结婚，我们两个可以共同的合法领养小孩。如果我和你结婚，我们可以缴比较少的税给政府。如果我和你结婚，当你死的时候，我可以继承你的遗产。如果我们结婚，在你性命垂危的时候，我是可以为你签署急救同意书的那个家属。就是因为结婚能带来的好处有这么的多，
所以当然会有很多的同志伴侣极力的争取进入婚姻的权利，因为婚姻不光只是一个制度，它更是在法律上实质保障你这个家的一个制度。如果今天同志不能结婚，将会发生你们明明是对方最亲密的家人，在法律上你们对对方的一切权利却无权过问。今天台湾之所以同志不能结婚的最大原因，在于同志是这个社会中的少数，是这个社会中的弱势。当一个法律它今天明显的不公正，并且侵害了人民的核心的权利的时候，我们就不应该认为这是一个实质有效应该被遵守的法律。因为民主不等于多数，不是所有的权利都能够透过多数决来处理，因为不是任何的权利都能够被量化。当少数人在没有妨碍他人的时候，却被不当的侵害他们的基本人权的时候，我们就不能够用多数决来处理，而是应该透过协商共识来解决这件事情。因为宪法的本质其实就是用来保障少数人，因为多数人的权利可以透过立法委员在国会当中为我们的权利发声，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少数人的权益往往就因此被忽略，因此被侵害。所以我们可以说，宪法其实就是用来保护少数人权益的最后一道防线。没有人应该因为自己的性别、性向跟他人不同，而就应该遭受不平等的待遇，而就应该活该的被忽略他们应该拥有的权利。当同性恋对于婚姻的选择自由被不当的侵害的时候，我们就应该站出来抗争，要求社会还给我们同志原本就应该属于他们的婚姻权利，属于他们抚养小孩的权利。我们可以要求国会修法，申请大法官解释，甚至我们可以一起跟他们走上街头，找回属于他们的权利，让社会听听原来还有这么多不一样的声音。其实就在最近，美国田纳西州有3对的同志伴侣起诉他们的州政府，侵害了他们的婚姻权利。之后，法庭下的判决下来认为，当他们已经在其他州获得了合法的婚姻身份的时候，就应该同等的在田纳西州被承认。虽然田纳西州并没有因此而承认同志婚姻合法化，但对于同志婚姻而言，这不外乎是一个新的进展，新的里程碑。在希特勒大屠杀时幸运存活下来的马丁内莫勒牧师，他曾经说过：“当纳粹逮捕共产党员时，我没有说话，因为我不是共产党员；当纳粹逮捕社会民主党员时，我没有说话，因为我不是社会民主党；当纳粹逮捕工会主义者时，我没有说话，因为我不是工会主义者；当纳粹逮捕犹太人时，我没有说话，因为我不是犹太人。当纳粹逮捕我时，已没有人能替我讲话。当你们今天成为了少数，而被剥夺了原本应该属于你们的基本人权的时候，将不会再有任何人站出来替你们讲话。如果有一天我成为了少数，我将会为自己过往的冷漠付出代价。所以现在，我不愿默不吭声，不愿容忍我的身边每天都发生这些不平等的事情。我参与伴侣盟对多元成家的联署活动，我试图说服身边每个对同志抱有歧见的朋友。接下来，我打算参与下一次的同志大游行，跟他们一起走上街头，捍卫他们的权利，找回他们应该拥有的。请大家想想，我们每一个人都在未来有一天成为这个社会中的少数。
那到那个时候，你们要怎么办？你们现在还会觉得这些事情都与你们无关吗？其实法律并不是像我们想象的，书柜上摆着那一本本的法典。法律其实是很活用的，它的存在就是为了要统一这个社会。当我们社会已经改变、已经进步的时候，法律就应该随着社会的改变而提出修正。因为法律就是为了要让人民的生活更加的便利、更加的美好而存在的制度。我们不能反倒用法律来侵害人民的权利。今天我的演讲讲到这里，谢谢大家。